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我的影片。这次距离上次坐飞机已经有三年半了，为了看大熊猫，特地飞到西马，没有提早安排，是说走就走的旅行。七早八找的飞机，既兴奋又瞌睡。飞机椅子已经换成宝宝的，真心觉得不好坐，想睡又睡不着。我们坐在最后一排三十一号了，多装了几排是亚航开源的方法。 有记得手提行李不要太大太重，机场的也一样，都会有检查的。飞机提早抵达，久违的 KIA 度。我们没有选择搭 Grab 或者是机场接驳，而是尝试东马没有的城市捷运，看看是不是像大家说的那样复杂。我们先是到了 KIA，喘息到普拉加亚仙特。 大家可以当场买票，一个人是九块四，或者是提早上网买一个月有效期的票，八块半一个人，一一个十八间。 到站后下车，乘坐 lift 或者是手扶梯上楼出站。如果你们是购买两个人的票，票根上会有两个八 a 进站的时候，一个人各 scan 一个吧。出站的时候也是一样。出站左转，转换 MRT 线，过马路左拐。 扶梯在这里上去，可以用机器购买票，也可以去柜台。我们去的那天刚好还可以用 IC 买一天五块钱的无线通行票，我们买了三天的，十五块一个人。大家可以留意 RabbitKO 的官网，他们不时会有优惠活动。这是三月份才开通的新 MRT Line，列车和设施都是新的。 这是第一个站，所以上来就等着，有车就可以上了。 我们要在仓烧岭站下车，不用出站，跟着 LRT 仓烧岭的牌，就可以从 MRT 换线去到 LRT Sleep 达林 Line 了。然后坐两站到韩多站下车，出站跟着指示牌 Exit City 铃铛 n t 线的，走着走着就到了拉拉坡。 因为没有吃早餐，到拉坡之后肚子很饿，我们就到底楼去找吃的，吃了安迪罗拉的果条汤和咖喱面，汤头虾味浓郁，抹茶控的可以尝尝这家人气的冰淇淋。来看看我们在拉拉坡旁边订的 A B m B，一个晚上两百多马币，只有一个房，有洗衣机加烘干机。 重点是阳台可以看见标志性的三栋大楼 KOC C、K O Tower 和 m e g a t e c 把顶楼的风景真是绝了，无论是白天晚上，景色都非常漂亮。有无边际泳池，泳池里还有一个让人脚底发麻的透视洞。 Be educated but I'm so frustrated hello to my love 这拉破的人流让我蛮惊讶的，就算是周末的白天和晚上，不见人潮，甚至可以说是寥寥无几。说到它和其他商场的不同之处，大概就是可以撸猫了，那当然是要给钱才可以的哈。 你们可以试试，我就不要折腾了。高看很多地方都有，这里有很多的车型。<noise> <noise> <noise> 还有户外观景拍，有做绿化，有很多地方可以做打卡、拍照、拍拖都可以的哈。这个长长的楼梯晚上会亮灯，两个人牵手慢慢的跑，感觉可以天长地久。你想上下几次都可以，因为是不用钱的。 蛮强的，因为虽然是同一个城市的捷运，就有好几个不同的运营商。天到换乘往往需要出站到另一头再入站再上车。如果随行人数够多，还是打 u b e 好了。谢谢你观看今天的影片，别忘了订阅和分享哦。我们下次见。